为苗栗县民争取医疗资源，苗栗县议员廖英丽议会总质询，关心大千竹南医院新建计划的进度。原先规划450床急性一般病床，后续又增加长照，拼年底动工。114年先取得建造，若完成启用，量体将成为全苗栗最大。头份竹南是苗栗县人口最多的前两大市镇。苗栗县议员廖英丽认为，医疗资源更需随着都市发展而有所提升。他在议会总质询时，关心大千竹南医院的新建进度。是当时啊，才会动工，因为一个百姓拢一直甲问，问讲啊，咱台南都已经有地位哦，大千医院啊，为什么大千医院要入来动工，到即马拢总无消息？你是不是可以解释一下？一旦有给人清这家，啊，当时会当走。后面他要指定建筑线，然后他容积移转的部分，因为一起财团法人，所以要经过那个卫福部委同意以后，一再容积移转才可以办理完成。大千竹南医院新建计划，县政府去年2月公告发布实施，要在3年内开发新建，规划450床急性一般病床，规模是卫福部苗栗医院的2倍大。目前他们确实有很仔细的在规划这些进度，连营造厂也已经有在谈了啦，所以这份我们祝福，当然也希望大家给一点时间，毕竟做的完美一点哈，我刚刚讲的，它这量体会是刚讲的，维工院的1.5倍，大千本体的1.5倍，甚至是苗栗医院、布利苗栗医院的2倍这么大的量体。长照也纳入新建院区里，属于区域级的教学医院，将投入51亿，完成之后将是苗栗县量体最大的医院。大千啊，还是这个布苗啊，还是这个我们的维工，甚至很多诊所，他都曾经在大型的医学中心当过主任，这种的医生非常多，所以他们的经验也是非常的丰富哈。所以我觉得，我们如果要让苗栗的医疗体系更健全哈，我觉得乡亲的信任也是一件很重要的因素之一。相关规划与投资回应了苗栗县民对于医疗的需求与期待，预计年底前拼动工。由于工程浩大，县政府请民众耐心等待。